第三十题，今天某金属燃烧时，火焰颜色是特殊的白色亮光，该金属可能是这个是金属的焰色反应啊，那个钠黄甲酯，然后呢锌是黄绿色，而镁会发出白色的强光。但是我们通常国中只有教的是钠是黄色或镁呢有白色强光，但是我们确定有特殊白色亮光的应该可能就是镁，所以第三十题问我们说该金属可能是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C Mg 镁。